股市罗宾汉由罗文彬分析师带您纵横股海，掌握标股先机。欢迎收听股市罗宾汉，领先投资就是赞。本节目由 News98 与大来国际证券投资顾问股份有限公司共同制播。大来国际投顾108金管投顾新字第012号。听众大家好，欢迎来我们今天的股市罗宾汉，我是你的节目主持人费平。现场为你邀请到的是法案出身、最能掌握市场法案冲动向的罗宾汉老师来到我们现场。老师好。然后费平好，各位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来我们看一下台北股市表现如何。加权指数呢，今天最低在15349点，最高来到15571点呢。收盘的时候呢，涨了34点，来到15560点，成交总值是2392亿元呐。哇，今天大盘呢最低来到了15349点，是受到什么样的影响呢？就是我们的美国的矽谷银行倒闭呀。所以有听我们他听到这个矽谷银行倒闭，心里会不会有一些的怎么样？哪家？而且呢，接下来联准会要召开会议说，到底要怎么样来处理这件事情哦。所以呢，今天呢，大盘呢最低呢曾经来到15349点，不过随即在10点多以后，就买盘进场来布局，最后中场呢涨了34点哦。所以呢，这个矽谷银行倒闭，大家会想到之前曾经在美国有这个雷曼兄弟的这样的一个事件哦，到底接下来会对我们的这样的一个财经市场造成什么样的影响？那我们的投资者朋友们到底要怎么样来因应呢？赶快请教我们的专家罗老师。确实在上个礼拜的这样的一个矽谷银行倒闭这个问题今天确实引发了整个市场热烈的一个讨论。没错，那当然有两派的一个说法有人认为，你看今天哇，这个联准会那很快的一个所谓的出来救市那有一些所谓的一个断然的一个措施所以让这个事情没有扩大所以你看到美国的一个盘后电子盘有出现了一个拉升，而且幅度都非常的一个大，太好了。所以带动今天整个台北股市在开低之后，你看今天盘中一度怎么样？一度还大跌将近200点，跌了176点呢。结果你看今天收盘反倒是涨了34点，从负的176变成是涨34，这一正一负之间涨了210点呢。所以很多人认为说那这个应该是利空出尽这可能就是一个假议题或者怎么样那但是我必须这样讲其实这个问题你要讲说已经利空出尽了又或者说这是一个假议题，我讲这又太过于乐观了。好，因为毕竟你要去思考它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一个状况，是因为联准会不断的升息嘛所以让整个利差出现扩大的一个关系因为所谓的一个利率一个长短期利率的一个倒挂嘛所以它引发的一个问题是因为你联准会持续的升息但是现在联准会会不会因为今天已经有人乐观的预期嘛因为出了这个包了所以联准会不会再升息的了高盛已经打了第一枪嘛说3月联准会不会升息的那乐观这个再稍微保守一点认为说会的，它会升，可是只升1码了，不会像先前预期的要2码了那当然这边我说升也好，不升也好，升1码也好，2码也好，对，我只问各位当时联准会要升息的这样的一个问题，也就是说他当时要打通膨的这样的一个动机是他消除了没有？没有对不对？还继续存在。所以你纵使3月不升或者说3月升1码，那接着下来5月了还是要升那6月了那还有7月还有9月了对不对他后续你现在不升，他只是你把时间拖长了，他终究还是要升嘛对。那如果他还是要升你说这些问题他已经解决了我想似乎言之过早对所以我说过当然不是说这里面会引发多大，当然今天另外一派来讲说这个不得了，这可能就是一个未来你不要看这个小事这个见小之大嘛可能未来会不会引发像雷曼兄弟这样的一个状况对。那其实我认为那倒也没有那么恐怖了是因为毕竟你以规模来看，当时雷曼兄弟排行美国的一个银行它的一个资产规模是前5大那你以目前整个这个矽谷银行来讲的话基本上它连前15名都排不进去排16它排16而且它的一个所谓的一个业务规模也不尽相同所以你要讲说会引发这样的一个像雷曼兄弟这样的一个所谓的一个后续的这样的一个爆发性的这样的一个大利空世界金融海啸我想以目前来看机会也不大但是我说纵使它不会像
雷曼兄弟有这么大的一个危机存在。可是你要讲说这样的一个危机它已经过去了，甚至有很多人乐观的预期是利空出尽啦又或者这个所谓的一个不会引发这个联准会这个升息，我认为这个都有点这个所谓的一个太过于乐观了。所以我认为这后续我们还是得要去追踪它后续的一个变化。对，而且我也认为，不管身体的问题也好，不管后续所引发的一些风，因为毕竟我相信类似像矽谷银行这样的状况的银行不会只有它啦，是。对不对？后面而且不是只有美国，你说同样的情况会不会发生在欧洲？有可能也有可能啊，对不对？因为欧洲也在升息啊。是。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你要讲说这个事件已经落幕了，我想这个还得要打一个问号。但是我们要去随时观察它的一个变化。对，纵使不用太悲观，但是怎么样也不能太过于乐观。好，所以说听我们老师有告诉大家不用太悲观，但是呢也不要太过于乐观。所以我们呢在这个股市当中，本来老师就有告诉大家一定要有什么样危机意识，对不对？那目前这样的一个盘势当中，如果大盘呢目前的状况呢需要特别的小心的话，那个股到底要怎么样来操作才能够成为赢家？是不是要找到这个不一样的族群，而且跟着老师进场来布局好的股票呢？老师，我想在整个盘面上我一直告诉各位，你要讲说先前大家很乐观的时候，是不是告诉你这个落点这个所谓的长线的一个低点应该就已经出现在12000多点嘛，12619嘛所以这个所谓的一个去年这样一整年修正了6000点之后，这个所谓的长线的牛市长线的熊市那应该已经告一个段落了。那接着下来牛市有机会能够重新这个归来当时我就告诉各位，先不要想那么乐观 ，OK， 因为我认为还是有很多的一个变数存在。对，但是有这么多的一个变数存在，我也很清楚的告诉各位，今年纵使有这么多的变数，可是今年再糟怎么样？它也不会比去年糟啊。是。你说联准会会不会升息？会，但是会不会像去年一升17嘛？那当然不会啊，这升了还得了啊，对不对？对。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今年或许整个盘面上我说过还会有一些震荡。对。那既然是一个震荡，既然有多有空还是多空交乘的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我个人认为应对就非常重要了。OK， 对不对？我说过这个盘。在这样的一个情况，在现有的这样的一个变数分成、多空分成的这样的一个架构之下，是怎么做？对你是最有利的，是这个是我比较关心的 ，OK， 对不对？就好比说你说今天上下大震荡有没有怎么样？可是你有没有看到，在今天上下大震荡的过程里面，其实有很多股票，对，它还是在创高的，没错，它还是在大涨的。例如说，大家呢，我们就说我们手上的就好了 ，OK， 3046的这个建基是今天是不是持续在往上创了一个波段的一个新高，来到哪里？来到76.2块了。今天的高来到76.2块。记不记得这个是我们上个礼拜买进的股票？那一天我们在买进当天，它的低点在哪里？低点刚好在60出头，60.2，是60.2。你看到今天76.2块，你光是才几天的时间，4天的时间，除了拉出2根的涨停板，4天的时间也涨了超过26%。是的，你说这段时间，大盘忽上忽下的，有涨26%吗？没有啊。但是如果说你因为大盘这样忽上忽下，上下震荡，那你去忽略掉这样的机会，那这个26%都跟你没有关系吗？你不觉得可惜吗？对呀。又或者我们再把时间拉长一点，你说好，从金兔年开红盘到现在，我们除了在1月3就开红盘当天，大盘涨了560点，当天收在15493之后，是。你看到今天，但大盘收多少？今天大盘收15560啊。换句话说，如果说你撇开第一天涨了560点，到今天为止，你看从1月30号到今天3月13号，对，1个半月了。大盘有没有涨多少？涨不到100点。是。那一天的收盘15493嘛，你看它涨了560了嘛？对，你看到今天15560嘛，不到100点的空间了。对啊。可是那这150点，这不到100点的空间难道就没有机会吗？谁说没有机会？是，我想我们所有忠实的听众朋友，你应该都很清楚嘛。在这1个半月以来，对，我们怎么做的？没错，从一开红盘当时，从一开始的泰茂是到建达，你看光泰茂3天就拉出3根涨停板。接着下来怎么样？建达接棒再拉涨停，对。后来生技股好，从宝瑞再到美食，有没有？有。当时宝瑞
在低档的时候，当时才400出头，我说我们在买进当天，我还在讲它的低点还在413，纵使你没有买在最低点，你的成本也不会高过420、430了。对，结果后来一口气涨到哪里？后来一口气涨到将近600，涨到574啊！是啊，对不对？对。那后来涨多了被分盘，那我们在高档也出了一趟，有没有？有。那我说宝瑞之后你要特别留意美食，为什么？比价效应啊，当一档在整理，另外一档是不是很容易就出来？是的，所以果不其然，继宝瑞改写历史新高之后，后来美食不也上来了？有，对不对？从当时200多一口气涨到300多，也变3字头了。是的，对不对？那后来在宝瑞美食之后，我们帮各位第一时间掌握到什么大趋势？Chat GPT， 对不对？好，从一开始的林群，好，那到现在你看，不要说什么林群，到今天还在涨对呀，对不对？林群上个礼拜创高之后整理一下，今天你看盘中震到盘这个跌了半根停板，结果尾盘又拉起来，又涨了2%多。哇，这样子你看，如果今天趁着拉回，记不记得上个礼拜我们林群不是出一半吗？我们在比较高的位置出了一半，后来当天杀下来，今天今天的早盘又杀下去。那你看，如果你用分段操作的一个方式，假设你在上个礼拜有跟我出一趟，而在震荡的过程里面，在今天早盘你去把它接回来，你看今天勾起来，你是不是又赚钱？是的。那当然讲到林群，有很多人说林群当初的美护背啊，后来就涨上去，成本那么高，离你们那么高了，你又叫我不要追，有没有？所以我也不敢买啊。好，那你没有来得及林群的。很多人说林群来不及嘛，对，没有关系。我说股市里头最可爱的地方是随时能够重新开始。你能不能重新开始？你来不及林群的，我有没有帮你准备倍利？有6874的倍利，你会来不及吗？对不对？对，当时你林群来不及的，我倍利从预告到买进也好几天的时间，后来你一涨上来，我说倍利甚至于怎么样，还后发先至，对不对？青出于蓝而胜于蓝的，甚至于怎么样倍数打正呢？恭喜大家！林群其实也涨了将近倍数了，涨了96%。你看我们买进当天有没有低点在32块7，收盘在34块多。不管你买在32也好，买在34也好，这一波已经涨到66块9。对。你说有没有涨超过？如果你买的够低，早就超过第二档倍数，继倍利之后，另外林群也倍数了。你买的稍微高一点，也90几%，也是接近倍数。对不对？所以你会来不及吗？你林群来不及，你倍利也来得及啊。是的。那你说那倍利我也来不及啊，我们相见恨晚啊，对不对？没有关系。你林群来不及，你倍利来不及，在事隔1个月之后，我是不是推出小型 VIP？ 是。我小型 VIP 买什么？不刚刚跟你讲，今天还在创新高的建机吗？是的。你怎么会来不及？都来得及，对不对？1个多月你说来不及，那这么多档股票，那我能够怎么帮你呢？对不对？所以我说机会在你自己手上，你要看你怎么样去把握，而不是人云亦云。你看今天建机早上很多人在讲，哇，又涨了又怎么样？结果你早上去追的嘞。我一直告诉过，如果成本离我很远的，你不要自己乱追一通，你来登记，我拜托你来登记一下。你看我们建机买在60出头，60出头，对。到现在，你说今天上下震荡，后来今天收黑收黑就收黑，是不能整理的我成本在60出头，我有什么好怕的？但如果说你今天去追，看今天早盘的高点还在76，金毛存70块，你今天就赔多少？你今天又将近1根停板了，真的耶！所以做法很重要，行情固然重要，可是你的做法是更加的重要。好，所以昨天我们行情重要之外呢，怎么样进场来布局，方法很重要，怎么样在对的行情当中呢，在对的时间点买到好的股票，千万不要走开，马上回来告诉大家接下来到底该怎么样来布局呢？嘿，别走开，还有好听的广告。亲爱的投资者朋友们，我们的专家呢，龙斌老师呢，在节目当中一直有跟大家强调，大盘不管是涨还是跌，只要在对的时间点，用对方法进场来布局好的股票，一样能够赚波段好行情。还记不记得这个开红盘以来，老师带大家进场布局，包含我们的泰茂啦，还有2档呢有比价效应的股票，包含我们的宝瑞啦，还有我们的美食。接下来呢，老师就转做了 Chat GPT 聊天机器人，包含我们的林群，尤其是林群从32块7、34块进场来布局，到最近呢最高
高已经来到66块9，已经有96%这样的一个涨势啊。除此之外，没有赚到零群的好朋友们，有贝利这档好股票，还记不记得贝利这档股票就像它的名字一样，倍数获利达阵啊！恭喜我们的会员还有我们的忠实听众了。如果再也没有赚到贝利好朋友们，有我们的小型 VIP， 就是我们的剑基这档好股票，也是赚得非常的开心，对不对？所以，听我们对的时间点，用对的方法进场来布局好的股票，一样能够赚波段好行情啊！到底接下来该怎么样进场来布局呢？千万不要错过我们今天节目最后的广告啊！记得一定要加入，千万不要走开，马上去回到我们的节目当中，马上回来。欢迎继续回到我们的节目当中，我是你的节目主持人费平，为您邀请到是我们的专家乔硕罗老师，继续回到我们的现场了。如果你错过了泰茂，错过了美食，错过了宝瑞，还有 ChatGPT 的林群，还有我们的贝利跟我们小型 VIP 的剑基的话，到底接下来该怎么来布局下一档好股票啊？老师，我讲刚刚啊，在上个阶段我们再一次的重申是今天当然对于整个矽谷银行的这样的一个正反两面意见，大家都热烈的讨论。对对对。但是我认为这事情没完并不是说这个这个矽谷银行这事件没完，而是说这整个后续我想到还会余波荡漾。对，所以不管你是看多也好，看空也好，我认为这边都还是持续会再做一个发酵。是，但是重点是你要怎么做嘛？是的，对不对？记不记得？上个礼拜我们做什么动作？上个礼拜我是把贝利倍数达阵的贝利有没有？我全数的获利出清了，是对不对？那另外零群的部分，我们怎么样？我们卖出一半的持股。我说过，我们卖贝利也好，卖零群也好，都是在上个礼拜五比较高的一个位置，不是等到贝利打到跌停，又或者零群已经杀到盘下，我们才卖的哦。零群我是在盘上卖的哦，对不对？对。后来打到盘下跌了7%左右哦。贝利我们也是在比较高的位置，后来打到跌停板哦。对，我们都是在比较高的位置去做一个大赚获利出清的动作。好，那重点来了，是大赚获利出清之后，我现在手边有什么 money 啊？我现在手边都是满手的钱，满手的现金了，满手的现金。现在盘面有震荡，对谁最有利？机会来了，对嘛？对你有钱的人最有利嘛。你现在在震荡的过程里面，如果大环境还是有机会存在，那对于那些目前可能被错杀的，可能价值被低估的，对，可能目前还没有喷出的股票，在震荡的过程里面突然有出现买点的，因为我们已经把钱给空出来了，这是不是就是机会？是，对不对？对。但是如果说你在上个礼拜你乱追高的，你看现在可能又被套在那里，又不能动，是啊。所以你看同样的股票，做法不同，对，你的结果，你的命运就不一样，大大的一个不同。所以上个礼拜我在卖掉了零群，卖掉了贝利之后，我也很清楚的告诉各位，对，接下来，趁着盘面的震荡，这个礼拜怎么样？我要锁定最新的一档标的，就好比说当时你零群来不及的，我告诉你，你接下来跟着我买贝利嘛。对啊，你贝利来不及了，我帮你规划的小型 VIP， 我带着你买的是什么？我带你买的是剑基嘛。对不对？所以我说机会一直都在，是，就看你什么时候能够跟上我们的操作，对，你什么时候能够把握这样的一个机会，对。那我上个礼拜我告诉你，我这个礼拜要干嘛？我要锁定最新的标的，叫做贝利2号，甚至于我也开放，让我们所有的家族朋友，甚至于新朋友，我们一起共同来参与。是的，我说你只要是我们股市罗宾汉 Line@ 的这个家族朋友，是的，你只要在我们的对话视窗上面打上哪5个字，还记不记得？给我贝利2啊！当这个礼拜我们买进的时候，我就会怎么样？我就会带着你一起来做一个切入。你前面你来不及零群的，你来不及贝利的，对不对？甚至于你说我连这个所谓的剑基也没跟上的，哇，这一档，你总来得及，你不要再告诉我来不及了，对不对？对，所以我想上个礼拜。好，也完成登记的，对，你们就等候通知了。好，那如果还没有登记完成的，好，我今天一样，我再开放一天，再开放一天。你只要是我们股市罗宾汉 Line@ 的一个家族朋友，是，你只要打上对话视窗里面打上给我贝利2，就算登记完成，买进的时候会带着你一同来操作。那你说，那我还没有加入嘞，还没有加入，赶快给各位10秒、20秒的时间，赶紧把你的手机拿出来。是，好，那拿出来干嘛？拿出来之后 ，LINE 打开，把 LINE 给打开了。那打开之后，在搜寻的一个位置，记得先打上哪一个字？先打上小老鼠，这小老鼠3个字，是符号，是符号，不是小老鼠3个字，是 at。对，然后后面打什么？后面打 RBH， 888。好，我再讲一遍，小老鼠，先打
后面 RBH888，然后 Enter 当然就大功告成，但是还没结束哦，对话框要打字哦，对你对话框要打字哦，不要忘了那5个字叫做给我贝利2。那不管新朋友也好，旧朋友也好，你只要打上这5个字的登记完成的，当这档贝利2出现买点的时候，会带着各位共同来操作。好，来听我们贝利这档好股票倍数获利啊，就像它的名字一样。如果你没有跟上贝利这档好股票的宝宝们，不要忘记了，只要加入老师的 LINE， 在我们的对话框当中打上5个字给我贝利2，你就可以把贝利2带着跟着老师准备进场来布局了。心动不马上行动，赶快加入，就是现在。嘿，别走开，还有好听的广告。真的要非常恭喜我们的会员们，还有我们的忠实听众，尤其是我们的会员好朋友们，跟着我们的专家龙斌老师进场来布局，一档接着一档的好股票。还记不记得，就是我们那个开红盘以来呢，包含我们的泰茂，还有宝瑞，还有美食，还有 ChatGPT 的凌群，还有我们的贝利，还有小型 VIP 进场布局的建机，一档接着一档都带大家赚到了。尤其是我们的贝利啊，这档股票就像它的名字一样，倍数获利达阵了。恭喜我们的会员宝宝们！如果这档股票你没有赚到的宝宝们，不要紧张哦，今天记得老师要推出我们的贝利2号，一样只要加入老师的 LINE， 然后呢在对话框当中呢，只要输5个名字，只要打5个字给我贝利2，就可以把我们的贝利2带回家了。心动不马上行动，记得赶快加入老师的 LINE。 怎么样加入呢？把你的手机打开 LINE 的搜寻部分，输入小老鼠 RBH888， 小老鼠 RBH888，加入之后在对话框一定要记得输入5个字给我贝利2，这样子就可以跟着老师进场来布局了。如果你有老师的 ID 还不会加入我们的 Lite 的老板们，打电话进来0236593333 0236593333，我们的服务人员会亲切的教您怎么样把老师的 Lite 的 ID 把它加到您的手机当中，赶快0236593333。如果会加入的老板们，直接加入小老鼠 RBH888， 小老鼠 RBH888， 对话框当中打上给我贝利2，给我贝利2，赶快加入，就现在。大来国际投顾108金管投顾新字第012号。本公司于节目中所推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